不会玩电动。没关系，我也没有玩。不要排挤我，我会哭哦。我跟你讲，你可以买一台二手的啊。拿来 PC 啊？你等那个啦，你等8月，然后就卖出一堆，就是啊，我不知道东西我要什么。放假回来偶尔过个1、2关啊。不要吧，那时候更少这个。我玩7打。